来，我们给他有大概4到5秒钟的缓冲时间。我是小宋老师，现在时间点是2016年12月21号的早上的10点，快10点半左右。AM 10点23分，2016年12月21号，我们来转录这个东西啊。这个大概是2014年8月21号的那一篇，是。好，我们进去看看 ，OK 吗？好。就是下面算了第二个是它写8月21号，但那个时间点呢，可能是转录的时间是2015年，那是因为更换不同的系统，重新又跑出一个3月7号的，我们点进去 OK 吗？好，是共5部，我们看到各位上8月21号6个项目，点进去，是啊，那矿物呢的颜色化学的部分呢，基本上。有大部分都已经移转到那个 YouTube 系统上面去了，而且脸书的关注也蛮多的。是好，你看看下面2个是疾病的问题。好，我们看疾病的复制，最下面那个好像行不通。我看疾病复制是2014年8月21号的12点48分到19.84 MB， 我们听看看 OK 吗？如果有22分的话，我们分段的给把它转录成 YouTube 系统。OK， 先开始了。8月20几号，8月21号吧，Thursday 今天，现在是中午12时。杰克刚才说他感冒了，请问一下你是什么感冒？不是感冒你懂吗？好多种。好，你讲，认识的讲几种，随便讲。像你今天现在你说你感冒是哪一种，知道吗？知道，要看医生才知道。我就是医生在这边，医生他也不晓得是不是你知道的多，是不是看？你看哦，你看你说是感冒，感冒有些症状，哪些症状？流鼻水，咳嗽，肌肉酸痛，严重的就发烧，对，发烧、流鼻水、咳嗽，肌肉酸痛，就是就超4、5个了，还有很多啦。严重的会气喘，确实会肺炎。刚才你讲的那几个基本，对，就差最简单的。流行性感冒跟感冒是不一样。对，你看你刚才讲的发烧、咳嗽、肌肉酸完全不同哎。来一个哦，流行性感冒病毒进来了，会怎么样？跟平常感冒不同哎。会发高烧。发烧不一样。好，我讲一个，先发烧先 hold 住，发烧太复杂，发烧可以 hold 住。我先看别的，肌肉酸疼跟流鼻水就不能连结了。流行性感冒的话，病毒进来，就来哦，可完全切割开2大块了。肌肉酸痛跟咳嗽哦，完全不同不同块的，但我搞混哦。我只知道啊，这个流行性感冒是病毒感染。病毒感染下来怎么样？感冒你会怎么样？感冒想怎么样？会想怎么样？想睡觉。我不是你不是讲共生跟寄生，就外面病人进入人体，他跟你共生呢。你讲，是不是说寄生虫统治世界吗？细菌统治你，你被这种影响你意识，你发生什么行为变化？感冒时候发生什么行为变化？讲的头晕。你做什么行为特别跟异常不一样？异常行为有，跟平常就不这样做，这个时候特别这样做。你怎么样？你跑去外面，有感冒啪走地方吧？感冒想要啊？是来啊，有可能你慢慢hold，也许你平常不就这样活动，你就不注意到这一块。有的人叫他休息，他跑去外面活动，他想运动，概念来。怎么可能？想动就是想动。你感冒就想动，有这样子，可是你平常就动也去动心，你平常就不要忽略这一块。想睡觉，好，有人想睡觉，对，基本上感冒就是寄生虫统治你。感冒会吐，然后病原体复制，一直复制好多，他就要你把它吐出去，他才能传给别人。但是现代人只会吐到马桶冲掉而已。如果感冒病原体在痰里面吐在里面，在那个内在，它就复制到痰里，复制好多，然后
跑到黏液里面吐出去就。你看懂？你如果感冒你传染给我，你怎么传染？我不会吃你的吐吧？吐进去，你认为怎么传染？还是会传染，是吧？唾沫。唾沫怎么传染给我？我讲话一直喷口水。讲话之外呢，如果讲话之外还在外面公共场怎么传播？然后你不会跟他讲话啊，你不会被陌生人默认活在你的体液里面几个小时。那你觉得最重要的应该很明显，最重要传递的那个画面是什么？你从这个身体传到原来说，你不会跟他讲话好不好？对啊，你陌生人。空气传播嘛。就这样很容易吗？很明显，他出现那个状态，你就知道他传不到。打喷嚏。是啊，打喷嚏。那还是唾沫。是啊，就打喷嚏很棒，打喷嚏很棒，对他很棒，就传出去了。你到公共场所去啊，所以为什么感冒怕发烧？因为你体内受它影响，然后去散播它的种。我就讲，讲肌肉酸的叫流行性感冒，跟本来不一样，病毒进去的。那你刚才讲发烧进去一块发烧，我讲发烧啊，温度升高，怎么会发烧呢？你想想，发烧会变，发烧什么意思？怎么会我们的身体有什么发烧又对我们身体有什么作用？为什么要发烧？它可以加速那个身体里面的一些酶，还有那个免疫系统的作用，还可以把就病原体那些都消灭。它是病原体就几个正常状态。对啊。温度高会让免疫系统比较亢奋，对啊，但是会对其他器官造成损害，比如说大脑。对啊，发烧太到烧坏了。到40度基本上会对脑细胞造成损害。还有，对啊，还有一些。你这样让我想到跑到另外一个群内，你知道那个冬眠的问题吗？我们人没办法冬眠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没办法。你在下面动物会冬眠？青蛙、熊啊。对讲青蛙跟熊熊是哺乳类嘛？熊真的只是比较会睡而已。是啊，哺乳类是不一样，青蛙是两栖好多。我再讲一个，那你说冬眠，真正冬眠是哪一种？真正冬眠应该怎么界定？熊跟青蛙怎么界定？都冬眠，因为你说睡的比较会睡，对，就我程度可以区别的来完全不同。不是 hibernation 是冬眠，好，是不是还有一个，你说熊不叫 hibernation 是青蛙可以 hibernation， 青蛙不叫熊呢不叫 hibernation， 不用那个字。那叫什么？你睡觉，好，你在哪里睡觉？你在这个学校住宿，住宿在哪里？宿舍。宿舍英文怎么讲 ？DORM， 那个是 dormitory 有吗？那个宿舍，那个是字根。那个熊的冬眠 ，dominance，dominance， dominant， 就是宿舍睡在宿舍嘛，睡着，那就是熊的冬眠。基本上，所以它一翻成冬眠，中文变冬眠了，都一样。dominance 跟 hibernation 不一样。还有一个来哦，哺乳类就光讲哺乳类那个好，两线不要了 ，frog 不要了，我们讲。哺乳类就够了，来了就不一样。来，我看最近10年的最新的研究在讲什么？哺乳类就不一样，哺乳类很多不知道，原始哺乳类还是模式，哺乳类分3大块嘛，卵生的先来，然后有袋啦，然后接下来胎盘。熊是胎盘哺乳类，我们人是胎盘呢，大部分都胎盘，6000种哺乳类，5500都是胎盘的，胎盘就好熊代表嘛，这一块。接下来我讲原始状态，睁眼澳洲的。有刺的食蚁兽就是卵生哺乳类，卵生的，生下有蛋，然后生奶的，然后就讲完了。那个卵生，它就是还有冬眠，那个是都叫冬眠的时候，来什么区别？那来了这样可以比较了，越来越可以比较哦。来区别一下，它的冬眠跟我们的冬眠，熊的冬眠跟睁眼的冬眠不一样。来，怎么可以区别啊？因为它研究的状态。你看冬眠怎么？科学怎么知道它的冬眠？不动嘛。那如果你看。好，现在是2016年的12月的21号，现在上午已经10点33分了。我们暂时在这边打住，我们分割成不同阶段了。这样的处理的话，
也许也比较安全呢。好，这段过去，先上载，待会儿在第二段的8分钟，这已经8分多了 ，OK， 这全长是22分11秒了 ，OK， 过去。不对啊，没有东西是。Pull down notification. 又怎么弄？影片是。不对呀、没有成功，没有成功。Pull down notification. ，Pull down notification to stop. 不知道怎么弄，这怎么读取？这怎么读取？是这怎么读取？这怎么读取？这怎么读取？不对呀、这怎么读取？这怎么读取？上学。也不是。
不是，影片不是，甚至不是，工具。哦，是我的档，在我的档案里面是在我的档案里面是在我的档案里面是。